今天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款水稻收割的利器，来自奇瑞农业装备的古王水稻收割机。这台就是古王 4LZ-2.0 水稻机，它采用的是汽车设计工艺，结构设计非常的科学。它的履带呢只有48节，那转弯是非常的灵活，非常适合在小田块里作业。那么它的覆盖件呢都是采用高强度的工程塑料制造，非常的经久耐用，而且还非常的环保。评判一台收割机的作业效率看什么？主要看的就是它的作业速度。那么作业速度快了，农民朋友们挣钱的速度也就快了。怎么能够提高它的作业速度呢？它的传送过桥做了加大加宽的设计，这样喂入量大了，传送顺畅了，自然作业效率也就提高了。这里呢就是我们这台机的清选系统，它的振动塞的上塞是可以看实际作业情况来调节开合度的，这样就能够大大提高清选的效果，从而降低粮食的损失。这一部分呢是我们另外加装的粉碎系统，它可以对秸秆进行二次粉碎，大大提高秸秆还田的效果，这样也能避免一些农民朋友在焚烧秸秆时对大气造成的污染。这一部分呢就是这台机器的液压泄梁口，它拥有了一个液压结构，而且是全自动设计，农民朋友在驾驶室里就可以操纵泄梁。另外它的粮仓也是添加了一个旋转结构，这样也方便了日后的维修。这就是我刚才提到的旋转粮仓，大家知道在以往收割机出现故障的时候都需要把粮仓拆卸下来进行维修，但是用旋转粮仓之后呢，我们就不需要拆卸它，可以直接把它打开进行维修，这样就能够大大降低维修的时间，从而也对维修提供了很大的便利。在动力方面，它采用了国内名优发动机，由于成熟的动力匹配，使得它更省油、更可靠，动力更强劲，效率更高。传动方面，它采用了 HST 无级变速，速度掌握更灵活，收割速度更快捷，效率更高。高地系底盘，履带面积加大，受力面积就大了，水田作业通过性能强劲，实用性能更高。同时履带独有的内藏式张紧结构，有效防止水、灰尘及杂物侵入，更易清理，不易生锈，性能更可靠。配置更加丰富，整台机器还可以选配多种割台，根据用户的不同需求可以选配粉碎器、下割刀、驾驶室、高位液压泄梁等配置，使该机适应性更广。通过今天的介绍，相信您对古王水稻收割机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总之呢，它是一款性能非常优秀的农机产品，希望你也能够喜欢它。全球收获专家，古王奇瑞农业装备 Cherry。